喉咙啊，好像被卡到了，咳嗽啊，这喉咙被卡到咳嗽，近视眼啊，确认了，大太阳是看得见的啊，现在大规模的从那，飞机上搬下来，从飞机上搬下来，从飞机上搬下来的是个绳子挂下来的，卡到脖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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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引起的，咳嗽，是这么个状况啊，好，好，再见。